拜登的这个行政团队说啊，要拨款60多亿美元资助美国西部的2条高铁线啊，一条呢是从洛杉矶到拉斯维加斯这一条，这个跨州啊，加州和内华达州，还有一条呢是给这个加州高铁局，这个2笔拨款呢一分为二啊，就是一个30亿，一个31亿，好像是这个样子。拉斯维加斯到洛杉矶的这个呢30亿啊，加州高铁31亿。那联邦这2笔拨款的话，这逗咳嗽似的啊，这个杯水车薪啊，不管什么用。但是呢，有毛不算脱，这都是件好事。有总比没有好啊，对吧？说起来呢，也怪讽刺呢。这个民主党啊，一直是赞成啊公共交通这个运输事业，这个赞成建高铁，但是呢，这个鼓吹了半天，折腾了半天的话，没有什么成就啊。但是民主党执政的这个加州，你看用了将近20年的时间，这个要建高铁，到最后呢一事无成，反而是这个一贯反对高铁的这个共和党执政的那个佛罗里达州呢，倒是先有了这个高铁。当然，这个佛罗里达州的那条高铁呢，是从这个奥兰多到这个迈阿密。这个全长呢也300多公里，要是说起来那算高铁吗？因为那个高铁的这个设计的最高时速才200公里，按照国际标准，按照中国标准的话呢，顶多是个客运快车啊。这个如果说它是动车的话呢，也可以稍微沾上两边。你要是说它是高铁的话呢，多少有点牵强。但是呢，人家好歹有了一条啊，而且都投入运营了，是不是？反正是这个加州的高铁还在娘肚子里边那运着，不知道在哪转筋呢。那从洛杉矶到拉斯维加斯这一段高铁呢，这也是啊，这个佛罗里达州那一段高铁的那个是私人营运的一家公司啊，同样一家公司啊，要转战到这个加州和内华达州这一段高铁来，在这个迈阿密到奥兰多这段高铁这个完全通车的时候，发布新闻发布会的时候，那就说下一步我们要到这个拉斯维加斯和这个加州洛杉矶的这一段高铁那儿去弄啊。那现在的话呢，就有消息说已经在弄了。那这条高铁的话，当然咱不知道它总体建设成本是多少，应该少不了啊。但是有了联邦政府的这小金额的这个资助呢，算是一种奖励和这个鼓励吧，起码是有联邦在后边壮胆啊，这是件好事。他们说如果顺利的话呢，这条高铁可以在2028年，就是洛杉矶要主办奥运会之前通车，希望它能够这个如期开工、如期完工、如期通车、如期运营，对不对啊？另外这条高铁的话，它这个设计时速300公里，这就达标了啊，这个比佛罗里达那一条高铁这个提速了时速就提高了。那个200公里的话，还停好几个站，全程这个3个多小时。就是跟这个开车从 A 地到 B 地这个时间用的差不多啊。从奥兰多到这个迈阿密，你要开车的话呢，3个半小时；你要坐高铁的话，也是3个多小时，就是没有节省太多的时间，所以也没什么吸引力啊。我问过在佛罗里达住的那个朋友问他们说，你们有没有兴趣坐一下美国的这个高铁体验一下这个世界上最发达的第1号强国的这个现代生活的节奏？他们说谁闲着没事逗咳嗽去这个坐那个高铁还不够倒麻烦的那为什么说倒麻烦呢？他说我要是开车从这个奥兰多到这个迈阿密的话，我这个从家里边那个车库就坐上那个车了这个车库门一打开我就开出去了。我到了这个目的地之后呢，我也不用换车，我也不用停该上哪儿上哪儿。我要说坐这个高铁的话呢，我得从家里边车库出来，我得开车到这个高铁站停了车，买了票，对吧？坐上高铁等时间，等着车来了，完了到了目的地之后的话，我下一步交通怎么办呢？我是不是还得租辆车呀？所以这个倒腾来倒腾去，而且还得花钱呢这个从奥兰多到这个迈阿密那个车票钱最便宜的话也是70-80块钱呢。
对吧？啊，8、9、10块钱呢，这个豪华一点的那个座位啊，那个车厢里头啊，还这个100多块钱。你要是说一家4口的话，我买这个团购，我集体票啊，一家4口的话呢，也得$200啊。你要是说自己开车的话呢，中间的这个加油钱或者充电钱，以后不是流行电动车了吗？也花不了那么多钱的，而且比那个方便不了多少。不光是不方便，而且更麻烦。啊，所以呢，从奥兰多到这个迈阿密这段高铁的话，我看啊，个人看呢，它要运营起来的话，祝它好运了。如果说是运气不好的话呢，确实啊，这个你这个成本建设成本，到时候什么时候能够收回来啊？这都是一个大问号啊。要说这个加州的高铁啊，确实是这个一个大笑话。啊，这个您知道什么时候这个加州开始嚷着要改高铁啊？那个是啊，这个施瓦辛格啊选上加州州长的时候，2003年啊，那个民主党的那个州长戴维斯啊被罢免，完了共和党的这个施瓦辛格啊他就参选。哎呀，这个施瓦辛格那是啊，这个好莱坞的这个电影明星啊，这个在荧幕上那是这个硬汉呐，打不死的那种啊，对吧？哎，他仗着他的高人气、高知名度啊，哎，他这个居然选上这个加州州长了。这个是2003年的事啊。2004年加州就嚷嚷着要这个盖这个高铁啊，这个计划就提出来了。那么施瓦辛格呢，他是共和党人啊，虽然是共和党人，但是跟当时在美国当总统的那个小布什啊，在很多方面啊，他都对着干。比如说在这个应对气候变暖这个议题上的话呢，施瓦辛格有他自己的主张，但是呢，他毕竟是这个共和党人呢，在加州盖高铁这个议题上的话，他左右摇摆啊，有的时候支持，有的时候设置一些障碍。啊，这个当然，这个加州高铁当时做计划的时候，那真是一时间这个风生水起啊，真的好不热闹。这个它是这么设计的啊，加州的高铁是从旧金山到洛杉矶啊，这个说全长500英里，我都不知道为什么500英里，因为从地图上看啊，从洛杉矶到这个旧金山呢，380多英里啊，你怎么来的500英里啊？是不是中间7拐8拐、七荤八素的啊？增加了很多个站呢啊，你拐好几个弯的话，如果那样的话，那高铁还算高铁吗？对不对啊？那个时速呢是不错啊，设计的是350公里的时速，那这个是达到国际标准啊。这个中国的高铁现在就是时速这个350公里啊。你看这个济南到郑州是400公里啊，时速也是350公里啊，1个多小时就到了啊。如果按照旧金山到洛杉矶直线距离这么算，380英里啊，中间不打弯的话，你要时速350公里，南北通透了啊，这个2个多小时就到了啊。如果是开车的话，现在得6个多小时嘛。那6个多小时是什么概念呢？就是直线通车啊，中间呢也不休息，也不打尖儿，也不上厕所，也不吃饭啊。这个当时呢，真是茶余饭后人们谈论最多的这个热门话题之一啊，就是这个加州的高铁。当时我们都期待说，不久的将来我们也有机会坐上高铁体验一下，体验一下这个南北通勤的这种这个不是问题的问题。那么一条这个南北通透的这条线呢，最早的设计呢，它计划是2020年就建成了，就做上了，就运营了。你看今年呢，都2023年快到年底了啊，这个呢，2020年早就过去了，而且2020年那一年呢，还是闹疫情最厉害的那一年。你看现在2020年成了的话呢，现在我们已经这个体验高铁啊，已经是好几年了，但是呢，很可悲啊，现在呢还没有影。这个加州高铁这个还有一点，它这个从开始设计计划出台那个计划的时候，说是要花多少钱盖呢？要花多少钱建呢？但当时起初的那个计划是300亿美元。你看，但是呢，每年呢，这个讨论的时候就增加这个预算400亿、500亿、700亿、900亿，到最后弄到将近这个1000亿。现在我看这个最新的资料说，如果现在要是重新建起来再弄的话呢，总的这个投资要超过1000亿美元了。
啊。但是这个后来呢，这个一来二去的话呢，加上这个环保团体的这个抵制啊，这个提方案，一来二去的话，这个项目基本上就黄了。那现在呢，还留有那么一段啊，从这个 Merced Fresno 到 Bakersfield 这一段呢170英里呢还在弄，但是这个计划的话呢，要到2033年才能够这个建成。到时候拜登今年都81岁了，施瓦辛格今年77岁了，你想想看，再过多少年的话，他们是不是还能够活着看到这条高铁的运行啊？还真是一个大问号哈。但是不管怎么样，联邦啊这次给了点钱。这个虽然起不了太大的作用啊，但是呢，这个有毛不算秃吧，就好比说一桌这个丰盛的宴席啊，这个老板高兴了，他这个说我给你加个菜，一看是盘豆芽菜啊，这个豆芽菜也好啊，有总比没有好啊，所以啊，加州收了这笔小钱这个后边的事呢，这个麻烦大了。这个老鼠拖木线呢，大拖在后头，你倒是干还是不干？因为这个联邦政府已经表态了，说我还是支持你盖高铁，支持你建高铁。但是你要是再把这个计划拿起来恢复起来的话呢，那你得这个筹集更多的钱，才能够完成这么一项艰巨的任务。